都抽完了吧？拿过来。给，抽这张、啊。你干啥呢？赔礼道歉呀，拿着。你赔啥礼道啥歉？我不是总说为了你身体健康限制你抽烟吗？嗯。但是我刚才也想了一下，我觉得这也是不对的。像平常还好，那像今天你本来就心烦的时候，我还不让你抽烟，你不就更心烦了吗？嗯、而且你还会怕我，想远离我。没有，我就今天心情有点不太好，我想我又怕影响到你嘛，我想调整一下再上去。那我回去做饭，晚上你陪我喝点。啊？你不是说喝酒伤身体吗？那你长时间这样压抑自己的伤害，可比喝顿酒的伤害大多了，对吧？那，哎，啊，你眉毛上怎么有东西、啊？你过来，我帮你弄点。啊那我回去做饭了。哦，好。哎，不是，咱玩个那个，我跟异性关系挑战，看你能忍到几级。行。新版啊。一，见面互相打招呼。嗯，可以啊，这很正常。但是那种法国那种，就是亲脸蛋啥的。你有病啊，王小好，你这有事是不是、啊？不是，拍视频，拍视频嘛，这不是。这是录视频说真心话是吧？没有，那你就当假的，我拍着玩，要是好玩咱就发，好吧？啊，行，我看你想问啥，问。啊，假的。二，互相有联系方式。嗯。但是正常的那种电话呀、微信啥都没有，就我俩就在社交软件上聊，然后我还改一软件图标，让你发现不了。可以。怕我看见了难受，其实是一种你关心我的一种表现。对，可以，可以，对，可以是吧？嗯，你没事，你就当假。然后三是啥来着？三啊，偶尔的关心。嗯，就是我关心他有没有分手，然后他关心我你有没有在家。可以啊，就好朋友嘛，你关心他的感情状况，这很正常。嗯、那他关心我有没有在家，可能就是怕你饿着，嗯、没人给你做饭，他帮你点外卖，对吧？啊，对，你怎么理解都行，可以是吧？嗯，接着问。该四了啊，四是，哦对，四是经常约着玩游戏。嗯。但是线下那种啊，就是蹦床啥的，我给他悠高了，然后抱着他，接着他，他抱着我那种。可以啊。啊啊！约着玩线下游戏多健康啊，多锻炼身体、啊哎哎。不是，都健康的啊啊啊！假的，不是都说假的吗？你还接着问。我不玩了。快点问，快点问。那你控制好，控制好，这不是假的吗？我。就是生日互送礼物，送什么呀？我把我送给他，他把他送给我。哦，嗯。前两天我刷这个视频，你看到吗？嗯，啥呀？就是说有一个女的把她老公捡了，但是只赔了200块钱。啊，我知道那个呢。啊。嗯，你不是你干啥呢？我觉得200块钱挺便宜的。哎哎，不是。